一个9个币级，2500、250、15,000元，要各位算起一个程式，计算出一笔款项时，所需要最少只超含1币。但就特别注意的是，这个金额是有可能是负数的。如果输入数值是负数，则要显示 error；如不是，要像这样子，以条列的方式进行输出。邮箱有多少张？1000多少张？500多少张？以此类推。首先呢，我们要命名一个变数，进行金钱数的储存。再来，我们需要判断该数值有没有可能是负数。如果负数的话，就不用进行换钞的动作，直接列印出 error 就可了。那如果不是的话，就要进行换钞的动作。如果金钱数量是小于零的话，就输出 error。再来呢，我们要做换钱呢，这时候可以去联想到说除数的运算。我们先来看反例。这边是6666，那所以我们要怎么求得说是2000块可以换3张，是不是6666除以2000，然后会换3张，于666，然后剩下666块，再去换下面的币值。只是除以1000块币值什么都不能换，啊，一样是要666，将666除以500，得到一，然后剩下166块没换，这样子，以此类推。那我们回来到程式界面，我们可以依刚刚的想法去做程式撰写。我们能够换多少张2000？是不是要用除数的方式求得？那换完后呢？只要把换过金额做扣除的动作，所以我们就这样写。这样目前 money 就改为。换货币，目前换的币值余数，就是我们所剩下，然后接下来换1000。那换1000是一样道理。将剩我们剩下的钱除1000，表示说我们现在能换多少张。那换完一样，接下来要把将我们目前剩下没换的金额做更新的动作。500也是一样，以此类推。好，那我们将剩下的币值都换完后，我们去验证这次结果。666，测试结果显示我的输出与题目上的翻译是一模一样。自己做答案的。